做到的。我真的成只鸡仔咁轻盈噶，我头先行路唔戴眼啫，不过我真系冇事啊。南方小岛嘅汉斯王子，我爱你。我要话你知我嘅过去同埋我嘅身世。我听紧你讲。伊东娜，你睇紧咩书啊，陛下？新晋丹麦作家嘅书啊。胡立国王，好对唔住，我唔明白啊。系爷爷，我哋要提下德尔全队嘅守卫，但系冇任何理由叫我哋唔相信佢哋。罗舒特人追随魔法，即系我哋点都唔可以相信佢哋。爷爷啊，魔法令人自以为强大，自以为有权，令佢哋以为可以违抗国王嘅命令。魔法系唔会令人咁样噶，你只系恐惧，恐惧先系最信唔过噶。水霸会削弱他们的领土，那他们就要对我忠心。他们会参加庆祝典礼，到时就知他们有多少人，有多强大。你们款待过我们，我们都欢迎你们，我们的邻居，我们的朋友。水霸并冇增强我哋嘅水力，佢伤害紧个森林，同时隔绝咗北方。我哋都系唔喺呢度讨论啦，不如去峡湾嗰边坐低倾，揾出解决方法。